王禄，你可知错？弟子知错。我听错了，错在哪儿了？错在弟子太过优秀，令同门黯淡无光，让他们在修行路上失去了动力。你这个逆徒，长老问话还敢胡说八道！那么，请长老赐教，王禄到底何错之有呢？坑蒙拐骗，自创邪教。爱新教并非邪教，还请两位长老明察。荒唐！你在大明国武侯县的所作所为，已经有人写了报告送回了山门。你以为我们不知道吗？还有你那个师傅，教徒无方也就罢了，还跟你一起胡作非为，简直丢尽了我们灵剑山的脸面。是吗？敢问方鹤长老，灵剑派有哪一条规定弟子不能开宗立派？你这是胡搅蛮缠！掌门师兄安排你们下山历练，是为了增进你们的阅历，提升你们的修为，不是让你们妖言惑众、横征暴敛的。不过说回来，你跟你的师傅的确都十分优秀，他上君皇山倒卖物资，你下武侯县榨取钱财，你们无相峰到底是有多穷？您说的没错，咱们无相峰的确是给我师父拜了个金光，但我王禄创教以来分文未取，只是呼吁民众奉献爱心，共创美好人间罢了。不为财，那就是为权。您这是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啊？既然长老铁了心，认定我有罪，那我说什么都没用，请赐剑吧。什么剑？问心剑。王禄，你可要想清楚啊！你才修行几年，怎么可能挡得住方鹤长老的问心剑呢？我问心无愧，没什么好怕的。恳请三长老赐剑。好，那就成全你。文宝，文宝，教主这招到底行不行啊？啊，这光明府的人一旦驳回我们的注册，那就官府认证咱们爱新教是邪门歪道了。王禄师兄说，不管用什么法子，一定要拿到注册文书，否则三长老一定不会轻易放过我们。谁说不是呢？哎呀，这么长时间过去了，怎么一点回应都没有啊？啊！王禄师兄说了，在万不得已的情况下，他会主动申请以剑问心，来拖延时间。以剑问心？对，就是问心剑。当一个弟子无法自证清白的时候，长老以邪剑御剑，以剑问心，若能抵挡住这一剑，便可不证自明。但若心里有愧，哪怕只是一点点，问心剑都会让他万劫不复。不行啊！这也太难了吧！这是什么破规定啊？哎，敢问这世界上哪个人没做过亏心事？包括他们光明府的人在内。再说了，我觉得能不能抵挡住这一招，完全是体能和修为的差距，怎么就能证明清白了呢？啊！哎呦，教主哎，平时鬼点子那么多，这个时候想出这种馊主意，这不是主动送死吗？呸呸呸！胡说什么呢你？王禄师兄一定能够扶凶化吉的。哎呦，别，算我说错了。教主日行一善，一定好人好报啊！等一下见了注册官，我就把在乾陵教见过的所有龌龊事都给抖了出来，让他们相信咱们创办爱新教完全是为了击垮邪教。好，就这么干，一定行，一定行！申请人文保何云觐见。血债血偿的话，你早就被你坑害的人给生吞了。王禄，他命了！
旋路上彼此相聚，多好啊！你们这些人，坏事做尽，丧尽天良，死不足惜。放开我！老师，你们放开我！放开！放开我！放！你们快吧！说嘛！不是你们这些啊！你们这些光明府的人，你们太欺负人了！笑话，少拿这一面说辞来忽悠我！哼，老娘可不吃这一套。不是，你看我都多大年纪了，我现在好不容易改邪归正了，就不能给我们一次机会吗？信我们一次吗？哼，改邪归正，有那么容易吗？谁知道你们背后要动什么歪脑筋啊？哼，这可不好说。你说谁呢？啊，文豹他是不是说我呢？你是不是说我呢？你啊，你说我呢？人是吧？这里可是光明府，小心我告你们妨碍公务！我今天还就妨碍公务了。光明府怎么了？光明府，你就说你怎么才能相信我们嘛？小胖子，少在这跟姐姐白费口舌了。注册申请是需要证明文件的，你们手续不全，还想动动嘴皮子就持证上岗？哼，想得美呢！行，我明白了，交给我啊！就觉得我们没给钱呗，是不是？开个价给你。来人，有人公然行贿，给我轰走！怎么了？我说的不对吗？哎，不是，别慢着！方鹤师兄，真的够了，点到为止吧。没想到这个小子性子如此刚烈，为了自证清白，连命都不要了。方鹤长老，承让了。好了，王禄，你赶紧休息休息吧。王禄，你既然已经通过了问心剑的考验，足以证明你并无邪念，为谋私利。但是，你创立的爱心教是正是邪，尚无定论。现在，我以执法长老的身份，命令你解除教派，跟我回灵剑山，闭关3年。等一等，成了。爱心教是正是邪，如果有了万仙盟光明府亲自颁发的注册许可证的话，是不是就可以不必解散，既往不咎？这不可能！这怎么可能呢？不是，反正我们爱心教已经更名为智教，拿到了官府许可证，明天就可以正式上岗了。您前面说的话还算数吗？罢了，你现在是一教之主，我一个灵剑派的长老哪管得了你啊？谁说我要当教主了？我宣布，智教教主一职即刻起，交由何云何长老接任。这是你教中之事，方某不必多问。我王禄，生是灵剑派的人，死是灵剑派的鬼，这辈子都不会离开灵剑派。行了，你们几个留下来继续历练吧，我们要回去了。少惹祸！谢二位长老。跟哥说说怎么做到的，有没有色诱？千户大人，什么事儿啊？这2个人手续不全，还口出狂言，妨碍公务。是你，小胖子！姐姐，没想到在这儿还能遇见你。哎，看见没有，熟人。你们都下去吧。是。千羽，你们聊啊。多亏了王禄小兄弟派家丁送我回来的，
我这才知道，原来家父是光明府的人。哦，怪不得几日不见，你一下都成千户大人了。你还不知道，我现在姓李，叫娜娜，以后你就叫我娜姐吧。哎，娜姐，对了，有件事我得找你帮忙。王龙师兄他……我都知道了，跟我来吧，我给你们盖章。怎么了？娜姐，你不能反悔啊！王龙师兄还等着我去救他呢。你还记得你当初是怎么答应我的吗？你说，万一我没有嫁给一个疼我爱我的有钱人，你就对我负责，是吧？好像是吧。什么叫好像是吧？哎，不是好像啊，我作证，那句话我听见了。没你说话的份儿，老淫嘴。我确实听见那句话了。啊，那这样吧，你要是答应娶我呢，我就给你盖这个章；你要是不乐意呢，那这光明府的流程可是有点慢，咱俩可是有的磨了。啊！哎，这，我说这样了。还有这个，我来吧。哎呀，胖子，你太有魅力了！干得漂亮啊！但这就是你的不对了。白捡一个漂亮的媳妇儿，你还犹豫什么？这王璐师兄，人家还没到谈婚论嫁的年纪呢。你看看，你看看你这个害羞的样子。教主啊，我刚才看到你们灵剑派内部议事，没好意思进来。可是我听到您说要传位给我，这不会是认真的吧？当然是认真的。我像是那种随便的人吗？我王璐是一个喜欢云游四海八荒的人，这种东西太无聊了，不适合我。从今以后，咱们的治教就交给你了，何教主。先，不是我，您永远是我的指路明灯，北斗星辰。来吧，说下吧，起来吧。王璐师兄，教主，王璐师兄。你醒了，露儿醒了。露儿，露儿，爹，我怎么回家了？哎呀，幸亏你醒了，你再不醒啊，你娘都快急死了。小海、文宝他们呢？哎，你晕倒了，他们把你送回来了，一直在这守着你，连眼睛都没合一下。我看那小胖子实在是扛不住了，我把他赶回去，让他吃点东西打个盹儿。哎，露儿，你饿了吧？我叫人给你准备点吃的去啊。露儿，醒过来就好。有件事，娘不管你答不答应，娘都得跟你说。娘已经替你跟小兰提亲了。娘，您这不是乱点鸳鸯谱吗？你跟小兰青梅竹马，我觉得挺合适的。不是，娘，我明白你的意思。您是担心我下次再昏迷不醒，再有个好歹，身边没有人照顾吗？您放心，您看我身边不还有2个哥们儿在吗？我有什么事儿，他们都会第一时间出来保护我的。你个兔崽子，你懂什么？娘多担心你醒不过来，你知道吗？娘不想整天再为你提心吊胆了。什么狗屁机缘，娘都不在乎。
娘只希望你能够平平安安的娶个媳妇儿，生个大胖小子，这就够了。别的，娘啥都不要。娘，就算那这种婚姻大事讲的是你情我愿，你不是光自个儿咱乐意就好了？谁说小兰不乐意了？小兰私下里都已经答应娘了，她要是不点头，娘能给你提亲吗？不是，他那是为了感谢我的救命之恩，不算数的。算不算数，不是你说了算。反正今天我这话就撂这儿，你要是不答应，以后就别叫我娘了，我没有你这个不孝子。好，我答应你。真的？但你总得给我些时间，让我跟我兄弟道个别吧，娘。娘给你时间，你好好想想啊。地轮真君，风吟掌门，这一切真如你在纸鹤传音中所说的，我大哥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天下。天轮真君所做，虽然是有一些滥杀无辜之嫌，但他的所作所为确实是为了苍生社稷。真没想到，这么多年来，我一直错怪大哥了。当初大哥将我逐出师门，原来是为了保全万法仙门的血脉，而我却误会了他，误会他为了争权夺利而排除异己。大哥呀，你这么做，让小弟于心何安呢？天轮真君在天有灵，是希望看到你能够统领万法仙门，重新振作起来。黑潮一事事关重大，我已通知其余3派掌门共商大计，一并悼念天轮真君。全凭风吟掌门安排。大哥有您这样的至交，三生有幸了。愧不敢当。我们现在还是先和各位掌门共商对策吧。风吟掌门，不知道是有什么事情，竟然使用星辰幻影大法召唤我而来。这3位分别是君皇山大将军海天阔、昆仑掌门南极仙翁，以及圣经的副掌门水月真人。在下地轮真君，乃万法仙门代掌门。啊？那天轮呢？发生什么事儿了？万法仙门遭人暗算，损失大半。若不是天轮真君早有预知，留下地轮一脉，只怕已经被灭门了。万法仙门也是5大派之一，怎么会给人暗算到如此地步呢？此事说来话长，但我用大眼星辰术算过，似乎这灭门背后另有人在操盘。以5大仙门为棋局，只怕此人所图极大。不知风吟掌门有何线索？有件事十分蹊跷，五行封印对天下至关重要。当初由我们5大派联手设下，所以只有5大派掌门级别的人可以破坏这青木印的封印。地轮，你什么意思？本座只想说，青木印10年前离奇被封，而我万法仙门走的是5行阵法的路线。这次大哥所施的阵法，乃是我从来都没见过的邪术，所以我怀疑这件事情背后所牵扯的人与我们5大派有关。胡闹！你这是怀疑我们5大派本身了。你……哎，好了好了，大家都不要吵了，咱们来不是来吵架的，咱们不是来商量对策的吗？真君并没有下结论，但事实真相没有出现之前，一切皆有可能。
我灵剑派的王武长老已经在沿途追查，只要一有消息，我们便立刻做出对策。螳螂捕蝉，黄雀在后。阁下好手段。我不懂你在讲什么。天伦真君不惜犯下滔天大罪，也要将青木印的封印给修复。他以为救了苍生，殊不知是给人做了嫁衣。胡言乱语，不知所谓。是吗？我这一路上左思右想，好端端的青木印为什么会突然间破裂？万法仙门一向是名门正派，又怎么会用如此的邪阵来封印青木印？最终我才恍然大悟，这一切都是你的计策。此话怎讲？你们熟知天伦真君为人正直，但是性格偏激，于是你们便故意将青木印毁坏。荒唐可笑！且不说此事与本座无关，就算有关，也是本座为天下谋了一条生路。荒唐可笑！我看你想要的是你手上的万血灵珠吧？你知道万血灵珠？欧阳商乃黄金时代的第一学霸，这个世界上没有他不知道的知识。我身为他可爱的小师妹，当然不能落后他太多。既然如此，那我就送你下地狱，跟他相见吧。你把所有的精力都花在阴谋诡计上，而不是战斗持久力上。我倒要看看面纱下的真面目。万法仙门的替身傀儡。君皇山的6丈功劳，会的倒挺多的。小哥哥，我已经在你身上设了追踪术，就算你跑到天涯海角，我也会追到你。你能不能小点声？小海师兄，你是不是心情不好？琉璃师姐有师傅照顾，王璐师兄有咱俩看着，你就别担心了。你吃点啊，这个可好吃了，这个辣的可香了，你尝尝。干嘛呀，丧着个脸？咱们可是修行少年天团，这样子会失去死忠的。王璐师兄，你可算醒了。几天没人跟你说话，憋坏了吧？那咱们什么时候开始新的历练？我已经准备好了。急什么？等王兄养好了伤再说。我呢，走不了了。你们俩继续历练，要拔得头筹。你胡说什么呢？咱们可是最佳拍档，一个不能少，要走一起走喽。什么最佳拍档？随便说的。说好一个不少的，怎么能反悔呢？我说的话你也信啊？什么一个不少？琉璃师姐都会灵剑派了，3个人怎么打？一桌麻将也错不局，算了吧。王兄，你是开玩笑的吧？小海，别这么严肃啊！我要离开灵剑派，真传弟子的位置不就非你莫属了？
你要离开灵剑派？为什么？跟小兰成亲啊！我要她给我生一屋子的王小璐。我劝你啊，你也早点跟千羽成亲，回头有了娃，认我做干爹，我再教他几招无相剑骨，顺便再吹嘘一下咱们在灵剑派的光荣事迹。王璐，你不会是来真的吧？这还有什么假的？吃饭吃饭。修炼这么累，吃不好又睡不好，有什么好修的？好，那我祝你们白头偕老，早生贵子。来帮我吃饭。我不吃了。小安师兄。姐姐，你对哥哥好好啊！胡说什么呢？让你胡说，让你胡说！我看你在胡说。小兰，没事儿，就是想找你聊聊。你说，陆哥哥，你最近不开心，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我？怎么会啊？饭来张口，衣来伸手的，怎么会不开心？你看那边，这才是我想要的生活。哎呦，你别过去，人家小两口说悄悄话，你去干什么？你说还多亏了小兰这姑娘哈，把咱儿子死死的给拴住了。你说我之前怎么没发现，他们两个这么般配呢？谁说？我早就说让他们两个定娃娃亲，你死活不让，偏说人家小兰没有爹，配不上陆儿。你看这多好，啊！嘘，听着。对了，你找我有什么事吗？我明天可能就要离开王家村了。离开王家村？为什么？我报名了大明国的仙音女子学院，明天是启程去上学的。上学？仙音女子学院？我要成为九州第一歌伶。所以你进仙音女子学院是为了登台？仙音女子学院是九州最高的音乐学府，也是歌者的摇篮。我也想过和王璐哥哥你在王家村长相厮守，可是我也不愿意放弃自己的梦想。陆哥哥，你不会介意吧？不介意，我希望你早日得到认可，逐梦里缘见。我就知道陆哥哥会支持我的，只是你也要一直都留在王家村吗？什么意思啊？你的心也不在这儿啊！小时候我和你在这儿看云，我看的是云的形状，可是你看的却是浮云之外的天空还有什么。你看到的世界比我辽阔，这儿又怎么能困得住你呢？可是，我知道你心里放不下大叔大娘，可是你也告诉小兰，人要有梦想，不能做咸鱼。所以我也想对你说，只有做真正的自己，过自己真正想过的生活，才是对家人真正的负责。你说，好了，陆哥哥，我也该去收拾行李了，那你再好好想想吧。陆哥哥再见。祝你成功，小兰。我知道你心里放不下大叔大娘，可是你也告诉小兰，人要有梦想，不能做咸鱼。所以我也想对你说，只有做真正的自己，
过自己真正想过的生活，才是对家人真正的负责。想什么呢？你就不能每次出现的时候先打个招呼吗？你在剑冢把我挑走的时候，跟我打招呼了吗？你一声不吭的放弃修炼，躲在这儿逍遥快活，当什么地主家的傻儿子的时候，跟我打招呼了吗？你以为我愿意啊？你不愿意为什么要答应啊？你明白什么？像你这种没爹没娘没有牵挂的人，哪明白我的苦？你谁说我无牵无挂的？欧阳商就是我梁秋一生的牵挂。可是那又怎么样？他不在了，我就要随他而去吗？当然不是了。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使命，我有我的使命，他有他的使命，而你也一样。老天给了你千年不遇的空灵根，不是让你躲在这儿数白云，给你爹娘养老送终的。你懂什么？父母在不远行，我不想我娘成天以泪洗面。我有错吗？你知不知道我每一次看到小琉璃成天幻想着与她父母早日相聚的时候，我有多想我爹娘吗？你知道那是什么感觉吗？是不是非要等他们都不在了，我才要后悔当初没有好好陪他们？世事两难全，这是亘古不变的道理。你要时时刻刻扪心自问，到底什么样的路才是你想要走的路？来，哎，鹿儿，多吃点啊！这是你娘亲手给你包的3鲜馅饺子，快尝尝。这时候，我是有这个话。把那个蒜拿给我。哦，老二，你先吃，我去拿个东西。哦。哎，顺便看一下炉子上的药怎么样了？好。药？谁生病了？没你事儿，别瞎操心。你刚才要跟我说什么来着？没什么。你们照顾好身体。再多吃几个饺子吧。吃不下了。一个大小伙子，连这几个饺子都吃不下去，还修什么炼？练什么功啊？娘，你罗儿啊，给。这什么呀？没听说过上车的饺子，下车的面吗？帮你收拾行李，我和你爹给你送行。去哪儿？该去哪儿就去哪儿。本来想着你回来能帮我多干点活，结果你回来天天赖在床上，啥也不干，啥也不会，赶着不走，打着倒退，再这样下去，我看你都要发霉了。赶紧给我滚回你那个什么灵剑山去啊！娘，什么也别说了，实话跟你说了吧，我跟你爹对你已经完全放弃了，我们准备再培养一个新的，名字都起好了，就叫王二毛。是啊，我跟你娘呢，前日到村西的王大夫那儿看了看，说呀，自从吃了你给开的仙药以后啊，身体状况特别好，还特意给我们开了几副生儿子的偏方呢，这不正在火上牵着呢吗？许你们年轻人瞎折腾，就不许我们奋进啊！你回来的这段时间，我看你那个德行，我也是想明白了，与其把你拴在这个小破地方，不如让你高飞。
我们再生个靠谱的。如果将来这个王二毛再步了你的后尘，我们就再生一个王三毛、王四毛。反正你那个药我吃着，再活个7、80年不成问题。所以，你别在我眼前碍眼，该上哪儿上哪儿去啊！人家那个小兰都知道要实现个梦想，我就不信了，咱家的孩子还不敌隔壁的丫头。小兰说的话您都听到了。快吃吧，吃饺子，赶紧多吃点儿，明天还要赶路呢。你们一定要多保重，我会回来看你们。